你刚才不是说腿麻吗？本王抱你回应。啊，我不用。哦，没想到许久不骑射，身子都变娇弱了，那就有劳王爷了。 诸爷见谅，早点回去吧。九弟已无恙，你也可以放心了。王爷是来看我笑话的吧？你明知我不是，慧心出言不逊，请王爷见谅。 此事暂不能让旁人知道。孤儿不能宣太医为你疗伤。王爷方才当众抱我下马，也是因为害怕别人知晓我的伤势吧？来，本王帮你处理伤口。处理伤口？啊，不必了，不必了，我自己来。 小小雨落海棠，如梦湿了眼。你好。悠悠琴声，嘹亮烛红叶难灭。独自倚楼凭栏，听弦为谁弹？花影了，别泪流满面。匆匆话别枝上愁绪莫未干。 轻轻哀叹离殇一厢约难圆，借来心事两盏，饮一杯清欢。情浓时，我心只应叹。可笑我自命不凡，曾见你少年，背对你走千山，却绕不过情关。 梦中你盛世容颜，一天高水远，岁月长浮身段谁怜？王爷，没事。 很快就好。
匆匆话别纸上愁绪莫未干，轻轻哀叹离殇一厢越难圆，借来心事两盏饮一杯清欢，情浓时我心只应叹，可笑我自命不凡曾羡你少年。妈，处理好了，并无大碍，不消几日便可痊愈，今日还是早些休息吧。嗯，王爷，这是此处不比王府，本王无法与你分房而睡。啊，王爷说的是，自然是要一起睡的。嗯，溪流轻摇，微波荡漾，心思涟漪晃。黛眉红妆，小楼摇窗，花落青丝旁。往事与溪流光，最是断人肠。三杯两盏花离殇，梦回一场。我是怎么了？为何此刻看着他竟如此心安？他一直都这么好看吗？我定是被这毒药弄得神志不清了。月下相思望，幽夜掩愁妆，薄云淡雾，痴梦未梦月歇。